真是条小倔驴，抽一下，走一步，不抽不打，屁股都要跳天上。老公，你怎么不接我电话呀？哼，我和他在一起那么久都没有这么甜蜜，他们才在一起几个月，叫老公。哎，别闹！你怕痒痒吗？不怕，打小就不怕。还说你不怕这个？让我试试呗。怎么试？你看你，都上过那么多男的，那么有经验，又不差我一个。我还没上过男的呢，让我试试，过把瘾。拿我过瘾？嗯，作死！池长，我警告你不要乱来。你要拒绝我，弄死你！池长，你要是现在敢上了我们就只能是肉体关系，我的心里永不屈服。你他妈跟我谈条件是吧？那你说句话，你怎么想的？你光打我算什么事儿？你说话，滚一边去！怎么样？考虑一下，我觉得挺好的。你呢，继续谈女朋友，有空的时候呢，就来找找我。左拥右抱，岂不美哉？是吧？确实不错，真不错。咱俩试试。哎，快，给我让开！这演戏劲儿也太大了，这梦里都是他。演什么戏啊？你要是现在敢上我们就只能是肉体关系。以后饮食得注意了啊！哦，好的以。后得按时吃药。好。夜不归宿啊你！哎，师傅，等你输完液之后呢，摸一下我腰。就可以回去吃药了。为什么不用每天都过来。哎呀，甭管了。疗程，记住，饭后吃，
千万不要哭。怎么了？奇怪，没感觉啊，为什么他摸我腰反应就这么大？没事儿。这两大伟不要一起，跟你说点事儿，走。记住啊。大伟，我在李旺那里打听到一些关于驰骋的事，不知道有没有用。你说郭成宇和驰骋是情敌。什么啊？不是啊？驰骋在大学谈的男朋友汪硕，被郭成宇给睡了。这件事儿啊，直接导致驰骋和汪硕分手了。然后呢？然后啊，这男的就出国了。本来驰骋和郭成宇是穿一条裤子的好兄弟，经过这件事儿，两人就面和心不和了。在他们大学毕业后的这6年啊，只要是郭成宇喜欢的男人，驰骋就一定要给他抢走。靠！那他要是发现我的不正企图，他不得给我笑成泥呀？所以你得考虑好，真不行就趁早脱身。这种人，咱惹不起。你怎么了？我现在心情不好，你先回去吧。其实听不见我说话了是吗？我让你回去。我他妈今天还就不走，我倒要看看你能给我什么罪受。对不起啊。早知道当初就不该上药，本来都快没有知觉了。你今天先回去好吧？明天我早点去找你。等我。今天他生日，他送我小醋包的时候，一个巴掌都能拖起来。6年，他应该都不记得小醋包长什么样了吧？你和他在一起多久3年多吧。？3年，他俩好了3年，结果6年的时间都没有解脱。我也是好了3年，我还要多久才能走出来？要不是因为汪硕，就我跟程宇这种发小关系，不会闹到今天这种地步。幸亏他识相，快滚出国了。要是再让我看见他，老子一定杀了他。大宝，你有体验过跟情敌笑脸相迎的感觉吗？这不是正体验着呢吗？我整整体验了6年。我也体验6个多月了。大宝，还是你好，人干净，心也干净。我去喝口水。曾经我还幻想过跟他在一起一辈子，
现在想想真可笑。恋爱的时候，谁又不是这样的傻子？我和月月也差点要见父母了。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恋爱呢？不是，我说我的事儿，你哭什么？谁顾你了？我顾我自己的事情。我心里有愧。有什么愧啊？我其实一点都不干净。没事。路上偶遇的，冲着你来的。他说想叫你出来聚聚。他回来干嘛？多半是回来抢人的。你可要看紧职守，白月光回国的杀伤力，不是一般人能顶得住的。喝口水。你看到了？我看什么？要追，赶紧去追，要不然没机会了。不是你说，我追谁啊？我记得某人在别人生日上说过：“别让我再遇见他，再遇见他，我一定弄死他。”哎，吃醋了？怎么可能？是。我之前觉得弄死他是很解气，但是我遇到了你，何必浪费这个时间呢？少跟我说这些漂亮话，有本事你现在就把它解决啊！不是，你就这么喜欢自虐是不是？非要按你心里的想法爆发你才满意？哼，对，我就是喜欢看你炸毛。那可让你失望了。你放心，我心里已经没有风了。养鱼呢？喝了。这地方是一点没变啊。但是你瘦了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瘦了吗？没瘦，挺壮啊，这不是？倒是你，瘦的跟他们皮包骨头似的。就现在你这种身材啊，属于是玩女人，女人看不上你。被男人玩吧，没什么好玩的。就他妈数你嘴贱。我瘦，但是我肉不少，只是体脂低。
当初你不是玩挺爽的吗？你要是不说我都忘了，确实挺爽。但是，我也就玩了那一次，不像池场，哎，一玩3年。你嘴是真他妈贱！你哥没跟你一起回来啊？回了，他忙自己的事儿去了。说到你哥呀，我又想起来咱们上大学那会儿，你在学校里只要让人给欺负了，你哥就火急火燎的赶过来，后来把你给揍了一顿，吓得那些欺负你的人呐，一个劲儿的求你哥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。不过也是，后来确实没人再欺负你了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叫什么？叫精神虐待法。那些欺负我的人啊，看我哥连亲弟弟都这么造，谁还敢过来欺负我？那我躲得远远的。你哥是个人才。哎，我听说你俩这次找的对象是对师徒啊？是啊。你俩为什么总喜欢这么搞啊？之前就一块追双胞胎，谁是谁都分不清楚，现在就一块搞师徒，怎么着？显得你俩关系好呗？我俩关系一直都这么好。是好，但你他妈别抽我烟啊！你们要喝不了就别喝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拜拜。你当年为什么突然走？为什么一走就是7年？你有脸跟他开房，没脸留下来犯贱。你既然走了，你为什么要回来？我有脸，没胆，我怕留着被你弄死了。我都他妈懒得弄你，我嫌你脏。我以被你玷污为荣，就至少睡小了一次吧！啊！真他妈混蛋！对，我混蛋，跑的人是我，这7年惦记着你的人也是我。大概是胃口都被你养刁了，再也没有人能满足我，就至少满足我一次嘛。把他交给我。我管他就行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我回来了，回来啦？怎么吹这么多？我想把你舌管里每一个舌种都吹一遍，搞一个套系。怎么会有这种想法？没有，就是觉得好玩。行，我先洗漱了。那个药一定要按时吃。张卫，哎，好。
哎呀，什么事儿非得当面说？重要的事儿。我听说汪硕住院了。啊？他怎么住院了？具体原因我也不知道，郭成宇跟我说了一次。哎，要不你去顺便看看他？我去看他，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你先坐下。你怎么就不能去看他了？你以驰骋家属的身份去，正好宣示主权。人家又没说再续前缘，我干嘛去找事儿？不再续前缘回来干嘛？在国外待得好好的，一回来就是半年。半年？对啊，你说这小子有没有想法吧？哎，半年不露面，藏得可真够深的。有没有想法是一回事儿，就怕他没这个本事。哟，哎，还蛮有信心的嘛。反正我不去，对他没兴趣。您好，请问一下汪硕住哪个病房？稍等，我帮你查一下。好。他在309病房啊，一直往里走，倒数第2间就是。好，谢谢。没事儿。1对 K， 1对2。1对2。我想想啊，王炸！怎么样？看汪硕这精气神，可一点不像有病的样子。没了，走了。哎呀，小汪，你这个打牌技术太好了！哎呀，我这是手机，哎，那你得再打一把，我不行，我走了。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没事。啊，你是找谁吗？我已经找完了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这不是驰骋的新车吗？喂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外面陪客户呢。有什么事等会儿再说吧。哦，对了，我晚上还有应酬，可能晚点回去。阿姨，小池啊，刚才是不是大琼给你打电话？是。你没跟他说我在这儿吧？没说，您放心吧。这次也不知道怎么回事会这么严重。要不是我吐黄疸，我也不会麻烦你陪我到医院来检查一次。我主要是怕这病给耽误了，到时候会更麻烦。您别想那么多，阿姨，一点都不麻烦。而且我在公司负责的是外务，随时可以出来。127号可以复诊了。啊！哎，阿姨，您坐下休息吧，我去就行。好。病人是你的母亲吗？是。医生，我母亲病得不重吧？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她的病情不太乐观。初步诊断是胰腺癌。经过我们病理切片的检测，我们发现目前都已经扩散到了淋巴结、肝、胆，预后不是很乐观，手术的意义已经不大了。胰腺癌。医生，还有没有其他办法？就
就是能让他老人家少受点苦，延长寿命。这种癌症相对于其他的恶性肿瘤，治疗效果的确差一些，而且老人家岁数大了，化疗可能会给他带来心理负担，起到反作用。所以还是尽量以减轻病人痛苦为目的，提高老人家的生活质量。你们家人平时要多陪陪他，这样说不定反而能让他活得更久一些。我明白。医生，还是请您看看有没有其他更好的治疗办法，我们一定全力配合。有劳医生了。小池，先不要告诉大舅，他要是知道了，肯定从现在开始就难受。儿啊，你可回来了！不是你没事，你跟我说你病得不行了，你不是咒自己吗？不说我病了，你能回来吗？骗！证明多久还是骗我？这么晚还不睡？你也知道这么晚了，干嘛去了？没骗你，杨是病了，得的是那种想想儿子。我说了，陪客户。看着跟没事似的。你这客户可真够难缠的，一陪到这个点儿。是啊。他说一，我不敢说二。他不让离开，我只能寸步不离。我回诊所住。薇薇，对不起啊，我不会再让你等这么晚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哎！你别碰瓷啊！让我睡会儿。敌人越是云淡风轻，我越是不能乱了阵脚。不就是在医院待过这么一会儿，不就是叙叙旧，老子可以当赏你的。只是这气也不能白受。你今晚就在沙发上睡一晚吧。冻着吗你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可不是原谅你。我就是怕你冻死。他背着我私会前任，本来就有错在先，我他妈屁颠屁颠的起个大早，给他煮醒酒汤干嘛？
喂，哎，石先生，你房子里的东西赶紧搬出去吧，我房子要租出去的。好，我等会儿过去，麻烦你了。喂喂，有点甜了。等会儿我去趟郊区，这件东西不是放房东那儿了吗？一起吗？我不去，一会儿我要陪小帅吃饭。哎，这不是都搬走了吗？你大晚上来这儿干嘛？你搬走的这几个月，我经常来这儿玩，只是你不知道罢了。你他妈赶紧滚回去！不回。你他妈少给我说话呀！你该滚哪儿滚哪儿去！我告诉你。你这个样子，我还以为你担心我着凉呢。你别他妈作了，行吗？你当初搬家的时候落下一个蛇蛋，就是它。可爱吗？你怎么老待在我这儿啊？驰骋呢？回郊区的家搬东西了。你怎么没跟他一起去啊？我不想去。哎，你是不是去医院看过汪硕了？你觉得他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普通？不普通，长得白白净净的，脸也挺帅。哎，再帅能跟你比吗？能。我昨天在医院看到驰骋了，驰骋一天都没回去，我给他打电话，他却骗我说他在见客户。哎，会不会是有什么误会啊？能有什么误会？我套了小刚的话，他说他一天都没见到驰骋，驰骋肯定一直在医院，他也应该看到了，但是他不敢说，要不然怎么可能一回来就跟我道歉？这也不像驰骋的作风啊！如果他真的在乎汪硕，想去见汪硕，他会光明正大的去。如果他真心虚，也不可能让你知道。也有点道理。你没去问问他？问他干嘛？我装作不知道。哎，很多误会啊，都是这么产生的。积攒多了，老是不解决，该有的信任也就磨没了。你要是实在不放心，那就来一个突击检查。他现在不是正好在外面收拾东西吗？你又恰好不在，他俩要是有点什么，说不准这个时间段正在偷情呢。真去啊？万一要是真逮着呢？那就一拍两散，别搞得跟你离不开他似的。好，去就去，最好捉奸在床。到时候，立刻我们就开单身派对。王叔，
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你半年前回国为什么不露面？我经常在这儿露面啊，是不是啊？只是你不来而已。我蛇都搬走了，我为什么要回来？你心都搬家了，怎么会发现我？赶紧回去吧。我听说，你为了那个无所谓，把大黄狼给杀了。你听谁说的？这事闹得沸沸扬扬的，他自己传我耳朵里面的。你他妈不是人！你把大黄狼给杀了！王硕，从你干这些事开始的时候，这些事都该死。疯了！这是有毒的。你不知道吧？其实人也是有毒的。你的嘴还是那么甜。